秋瓷炫的新剧一开播就成了异象，还给穷酸闺蜜留下700个亿让她随便花。我打了自己闺蜜700拳，她也不告诉我钱在哪里。此时闺蜜人珠看着袋子里一捆一捆的钱，不知道自己该哭还是该笑。直到她看见闺蜜的遗书上写着希望她跟妹妹们能住进有窗户的漂亮房子里，眼泪终于再也控制不住，因为这是她昨天刚刚告诉闺蜜自己30岁的愿望。次日，她从电视上得知闺蜜在不久前刚在欧洲进行了整容手术，并且还购买了大量的奢侈品包包。她在遗书中写道，自己只是想要美美的死去，但是并没有任何人见到过她整容后的样子。在闺蜜的葬礼上，曾经一直排挤他们的同事也都前来吊唁，看着他们假惺惺的样子，女人感到无比恶心。闺蜜生前就被他们一直造谣与上司有染，现在她都死了，他们居然还是不肯放过。于是她就决定要替闺蜜出口恶气。有了闺蜜的1000亿傍身，她再也不用怕任何人的威胁。第二天，她便带着辞职信来到了公司。화영언니왜망다시켰어요화영언니가불륜해서요随后，他就在全公司同事的面前大声朗读起来组长近些年来以权谋私的具体事项。자라섬도 다녀오셨어요? 근데 숙박비 결제 내역은 없네. 组长听后斥责人珠在这里胡编乱造，但人珠却根本就不理他，还告诉大家他已经把组长挪用公款的具体细节传到了公司内网当中。随后，人珠就被理事长给叫走了。理事长告诉她，这15年来，她的闺蜜一直在暗中窃取公司的钱财，截止目前为止，给公司造成的损失已经高达1000亿以上。就在不久前，她在欧洲还转走了公司的700亿现金。听到这些后，人珠震惊不已。말도 안 돼요. 어떻게 회사에서 700억이 사라지는 걸 모를 수가 있어요? 作为品如唯一的朋友，理事长希望人珠能够配合调查，但却被人珠给拒绝掉了，并且他还立即提交了辞职信，表示要离开公司。 방금 얘긴 안 들은 걸로 하겠습니다.
그 인형 갖고 싶니? 네. 그러면 지구상에서 널 가장 사랑하는 사람을 배신할 수 있겠어?人怎么样了？另一边，小妹的手术进行得非常顺利，但是她依然坚持要和朱丹泰的女儿一起去欧洲留学。她告诉姐姐们，有了朱丹泰的支持，她在留学的时候会方便很多，这样她就能快速融入上流社会，从而可以摆脱他们这个贫穷家庭。如果失去这次机会，她可能真的就会死掉。 효린이 엄마 말만 듣기로 했어? 언니들 말은 이제 아무 의미 없어? 나 같은 상황이면 언니들도 마찬가지일 거야.
他的话让姐姐们无言以对。这里小编感觉三妹简直就是裴露娜2号。小妹的话让人珠意识到，他们不能再这样下去了，必须要做出改变。她告诉二妹，她手里现在掌握着朱丹泰公司25年的秘密资金账本，她打算利用这个换取更多的钱财。可任晶却想把秘密账本给曝光出去，以此向世人揭穿朱丹泰的真面目，这样就能实现他伟大的记者梦，但却遭到了人珠的强烈反对。他现在只想搞钱改变现状。自从上次任晶的发小从车祸现场发现了一朵诡异的兰花之后，他们就开始调查起了兰花的来源。经过调查，他们发现这朵兰花名叫死亡之兰，并且含有剧毒，它释放的香气可以使人致幻，能够真正的做到杀人于无形。而拥有这样名贵兰花的人更是寥寥无几。如果他们能够找到兰花的主人，应该就能抓住杀人凶手。이 집 사람들 다 미친 거 알아요? 단 한 명도 제정신인 사람이 없어. 우리가 700억 가져간 거 밝혀지면 우리 다 죽는 거 아니에요? 저 또라이한테? 任珠来到朱丹泰家里以后，他才发现，在这个偌大的房子里，居然没有一个正常人。朱丹泰有狂躁症，而他的夫人则是一位演技精湛的伪善女人，这导致他们女儿的精神也很不正常。任珠想要赶紧逃离这个地方，但本部长却告诉他，他已经用任珠的名字在新加坡注册好了一个空客公司。等他们到了之后，他就会把700亿直接转到公司的账上，到时候任珠需要找个安全的地方先躲藏起来，而本部长就会拿着账本去和朱丹泰谈判，好让他放弃追查那700亿的下落。按照约定，他会和任珠4-6分账。他还不断的给任珠洗脑，让任珠带着所有的钱财去和他在希腊的爱琴海旁边买房，这里是世界上最安全的地方。有了这些钱，他们甚至还可以随着季节的变化搬到不同的地方居住。天哪，他这是在 PUA 任珠吧？最后大姐有可能1分钱都拿不到，因为性男人真的会倒霉一辈子。但任珠却说她要考虑一下，因为她还有2个妹妹需要照顾。 나를 못 믿어요? 네. 아무튼 6대4. 내가 6. 맞죠? 当任珠和小妹说起这个计划的时候，小妹却说她在朱丹泰家里生活得很好，她很享受现在的状态，况且她一点都不喜欢大海。他还是坚持要和朱丹泰的女儿一起去出国留学。 영어 공부해야겠다. 나 다음 달에 출국이잖아. 大姐为什么就不能自己读美呢？管这2个不知道感恩的妹妹干啥？况且他们居然还敢在朱丹泰的家里谈论这种事情，这简直就是嫌自己的命太长啊！我发现金高银好像真的很喜欢演这种傻白甜的角色。另一边，朱丹泰得知妻子去了新加坡以后，立马就连夜派人把他给抓了回来。原来他们只是一对表面夫妻，朱丹泰看中他的家世，而夫人看中的则是他的能力。当上总统夫人是他毕生的心愿，可是他平时被朱丹泰管得太严，所以他才只能去国外肆意挥霍。朱丹泰非常不满妻子的举动，于是他们就大吵了起来。
大家有没有一种顶楼的感觉呢？她这天居然在朱丹泰女儿的画作上看到了闺蜜死亡时的场景，于是她就赶关了吧。
怀里。